今天呢又回农村基地了哈，看我面前这棵不死鸟，今天再给大家拍一下这里边稀奇古怪的哈，这里边我好多这种自力更生的这些植物，看看它的变化。这个地方呢就是一棵不死鸟，看这个啊，它还是那种宽叶的不死鸟，就是实际上你养的小的时候，这个玩意儿还是很漂亮的啊，小的时候它是这个样子，看到了吗？这个玩意儿的生命力，这基本上就是扔地上它就活。看这个啊，这是它开花的，开了花不光是开完一层一层的花哈，开完花以后呢，它每个这个花上边看见了吗？这每一个花上边密密麻麻的长的，只要掰下来一个，哎，落到地上都长一颗，生命力就这么强大。像这一颗，你要是控制不好的话，它能长满这个大棚。旁边看这个，竟然还活着呢，蛛丝卷卷啊！这是个啥？这是一棵，应该是梅花鹿啊，梅花鹿。看这个，这是旁边的法师，这个完蛋了。这些呢是之前的绿熊的一些母本，当时我们繁殖的时候呢就是这样，一个一个的这样砍头，砍下头来插到盆里边就长一颗，现在扔到这儿了。这边是地栽的些冰玉、承蒙鹿，当然这些呢，它是后期得上盆的哈，也不上盆的话，你看，它现在在地里边呢就这个样子，不好看。那边铺了除草布，现在看的还好一点了。这边呢还没有来得及收拾，它得慢慢的弄哈。这里边给大家看看一个老品种，这个品种就特别的好养，一不小心就爆盆的那种，这个叫燕日辉。如果是零上的地方，这个东西种到门口，随便就能长一大片。这些就是普货的法师。你们老说那个法师养不活，你就养这玩意儿，这些就好养。看这边哈，这些呢是糖印。你看这些糖印就这样拔出来扔到外边，跟野草一样扔着，它不但不死，还活着呢。这里边是很古老的一个品种，叫星王子，原来的母本。这些呢是一些小人参，这些前串是彻底给它干死了啊！前串之前还是活着的，都干成这个样子了，它还是这么坚强。有人让我浇点水，这不能浇啊！浇完以后它长得太猛了。看这边，我去，这些是啥？这些是当时烂了一半的冰玉，应该是，竟然自己长根了。你们就说这玩意儿生命力强不强吧？我老开玩笑说，你们是怎么把这些多肉给弄死的呢？你就哪怕这样晾着，它都完不了。这个叫蝴蝶之舞啊，也是算是不死鸟的近亲了啊。就这样掉个小头就是一颗，看见就角落里边随便扔着的这些，你看这生命力，你看这根系，你上哪弄死它？你们要不是人为的给它闷死，很难把这个玩意儿弄死。看这里边，这些都是。这个上次之前都给大家拍过哈，密密麻麻的，乱七八糟的，我就把原来卖不了那些品种都种到地里边了。这里边呢，我有时间的时候就会回来薅一点，上点盆儿，长它就长成这个样子了。你看疯狂吧，吓不吓人？里边也是些承蒙鹿啥的。看这个啊，这个光棍树是不是很猛？在地里边这个光棍树，我勒个去！来看看这个光棍树，你就看粗不粗壮，这是它的根哈，我去，这个也霸气了。所以说大到一定程度是吧，也相当可以。看这个生命力，这边的里边的草都处理一下了啊，现在这些呢，等后期挖出来以后上到盆里边还是能卖一卖的。好，今天视频呢就给大家看这么多哈，喜欢我视频的别忘给我点赞点关注。